10比12，印尼现在发球。印尼的失误。反正这球发的不太好。说的还很严密，这就是这个亚洲国家这种优势啊，说哪优势，男双优势。还是发的不太理想。他们队出现了失误，12比14。那现在看来哈，印尼队还是追得很紧，对，也是放开了包袱啊。这场比赛太关键了，不能再输了啊！看有个朋友连续的刷屏啊，说怎么样才能算发球违例？这个是比较复杂一点的，因为这个发球呢，它这个一般的讲，手不能过腰，如果过腰，裁判判的还是比较明确的。现在我看那个好多专业的，前两天他们也讲说，觉得发球也都特高，但是专业选手的发球呢，它的一致性还是比较不错的。另外发球呢，动作要连贯，不能说你有一停顿。像今天判马竞判了2次，好像是有一次没判，有一次也非常明显，他是停顿了一下再发球，这是在发球中也是不允许的。这个球是下面出界了，出界了。现在双方打成了14比14。印尼队这队选手打的还是比较顽强啊。尽管世界排名比对方要低很多，但是现在丝毫不惧怕。对。就是偷对方后场成功。他们队这个现在精力有点不太集中啊。像这种情况，偷后场这种，像咱们专业选手这种情况，就是精力不集中。如果精力集中以后，应该是不会出现这种问题。又是一个这发球失误，连续2次对发球失误。现在印尼队比分反超2分了。丹麦这边不轻夸呀，刚夸他们是世界第1啊，真是要看现场的发挥。而且印尼现在已经就是背水一战，也是没有什么负担，只为分算分。而且印尼的双打一直都是他们的传统优势项目，他们在培养双打人才上还是有他们一套的。Thank you. Red. 丹麦队现在来发球，15比16，落后了1分。这个被骗过去了，跑到相反的方向去。现在双方这一局发球拖后场还都是成功了好几次了啊。发球的这种隐蔽性还一致性还是比较高的。
17-16，印尼现在17-16领先1分，还是在压着丹麦啊。对。击发球打了一个滚网，就没办法了，对方回球不到位，丹麦队杀球成功。现在又打平了，17-17。失误了。丹麦队反而又领先了1分。双方是你来我往啊，胜负现在还很难预料，第一谁能拿下来？你觉得可能印尼的压力更大一些啊？毕竟丹麦现在已经2-0领先了。但是我觉得他们本来就是面对世界第1的选手啊，胜算不是那么高。那在现在，我觉得能得1分就是1分，是放开来打就行，不要想这个失败不失败的问题。这个往往咱们想都是这样，但运动员真正在场上比赛起来以后，可能他的方面的压力还是比较大一些。19-17，现在丹麦队反而又领先了2分了。这个球进没进去？应该是禁区了，禁区了。印尼队判断失误了啊，他以为短了呢。而丹麦队现在是率先拿到了这局的局点。这个球看怎么判？裁判给判的是界内。丹麦队觉得这球是出界了啊，这球应该是砸线了还是砸线了？因为速度太快了，可能队员也看不太清楚。看丹麦手握局点哈，18-20，还有2个局点，看看能不能顺利拿下。印尼队很顽强，又追回1分，还差1分了。擦网，但没事儿。很可惜啊，追平了，出界了，20平。丹麦队是往前有机会啊，这是打的操之过急了。20平。界内了。再次拿到局点，看看这次能不能拿下。把握哈。刚才是拿了3个局点都没有把握住。这版衔接打得非常严密。印尼真的是相当顽强。21平，再次站在同一起跑线，看看谁最后能够拿下第1局。
说不定啊，印尼的这2位选手啊，是不是也真能够爆个冷？后场投成功了。哇哦！还是印尼抓住机会了。印尼的男双呢是先取得了这局比赛的胜利，非常的不错，非常的不错。对，最后这几分抓的机会抓得非常好。顶着丹麦2-0的压力哈，顶着丹麦这个世界第1男双的压力，还是取得了第1局比赛的胜利。而且还顶着对方拿到3个局点的这个压力啊，还是取得第1局胜利，真是非常不容易。最后这几个球，应该说，印尼队呢，他们机会抓得非常好，这几个机会全给抓住了。而丹麦队最后几个球打得稍微的有点保守了，对，没敢去拼。对，尤其拿到了这个20-17的领先时候，这局打得相对来说有点保守，非常的被动那个时候。也很可惜啊，第1局没有拿下，领先那么多。握着赛点握着局点握了这么久哈，都悟出汗来了。还是想保。丹麦队想那么轻易的进入决赛，也不是那么一件容易的事儿啊。得经过艰苦努力才行。南京的朋友说，印尼的选手打得也不错嘛，感觉他们很兴奋。对，确实。他们这队男双昨天也赢了日本那队男双了，应该说还是真是挺有实力的。日本那队男双世界排名也挺靠前的呢。所以任何一个对手都不能小看。好，第2局比赛开始了。对，上先得了1分。这打越有劲儿啊！因为第1局在落后的情况下扳回，很鼓舞士气。1-1平。对。这个球已经把对方给骗过去了，但是很可惜的球出界了。被网拦下来了，下手很快哈，动作非常快。那个点没掌握好。对。2-2平。又是一个问题。